Tú ya.老铁们，猜猜我今天吃的是什么东西？嗯，我发现果果是飘了呀，老铁。这牛舌，但实话，上那个饭店里吃去，那一盘都可贵了。这果果改一个，整个的上了啊！他出来一个，谢谢。这胜哥不找个事儿？好啊，他整个上牛舌了，弄得还这么嫩稠。胜哥估计知道得疯啊，这是疯，是不是要？这也太嫩了，知道吗？全是肉肉，太香了。川天王红烧蒸牛舌，老抽蚝油都不用放，出锅就吃。你是江大骨的牛羊肉，做地三鲜，做烧茄子，你拌饺子馅儿，肉菜、素菜都能做，河鱼、海鱼也都能做，可好吃了。它真香，而且本人非常好吃。牛蹄筋儿，蘸蒜汁儿。